2级地震25秒后抵达。20秒后抵达。地震预警：真实台湾花莲县发生2级地震，2级地震，预计震波37秒后抵达，请马上应变。2024年1月29日2点1分26秒，事件20兆2401亿2902万1126。预报有5地 Taylor 触发站。地震速报：01:29点11分左右发生有感地震，预估震度3级以上地区：彰化县、南投县、云林县、嘉义县、花莲县、嘉义市、台中市。P Alert PU System。2024年1月29日2点11分56秒，事件20兆2401亿2902万1126。触发后30秒，有250台 Alert 触发站。Alert PU System。2024年1月29日2点12分26秒，事件20兆2401亿2902万1126。触发后60秒，有477台 Alert 触发站。P Alert PU System。2024年1月29日2点12分56秒，事件20兆2401亿2902万1126。1.5公尺触发后30秒，有490台 Alert 触发站。P Alert PU System。2024年1月29日2点13分26秒，事件20兆2401亿2902万1126。2.0 M0S After Tree， 有490台 Alert 触发站。P Alert PU System。2024年1月29日2点13分39秒，事件20兆2401亿2902万1126。最终报，有490台 Alert 触发站。